真的是难找。因为这个其实在外面人家用瑞典火炬这样一颗卖，可能就卖300多块，那我们这个大概就卖150这样子。你要买多少？两颗应该就。对，2颗其实就蛮够烧的。好啊，好啊。然后旁边剪一些废木材就可以。可以剪是不是？可以啊。
我很湿。只是比较湿，对不对？狐狸，你看看，你查查看，查一下那个大家在念的英文是什么？万圣节就是要去哪里？
爸爸，你变成屁股。那你的水里的，爸爸，你变成。